大家好，欢迎来到新视野，我是刘星。谁掌握了 AI， 谁就掌握了未来。人工智能成为当今各个国家的核心竞争力。而令人惊讶的是，美国破获了史上最大的对华 AI 走私案，作案工具竟然是一把吹风机。工具虽然简单，但涉案金额巨大，破坏力极大，而破案过程更是匪夷所思。3月19日，美国著名跨国服务器公司超微电脑联合创始人廖义贤因涉嫌对华走私英伟达 AI 芯片案而被捕。而超微与英伟达超级密切的关系，人们都想知道黄仁勋到底知不知情。案件的调查始于2024年，美国商务部在执行对华高端 AI 芯片出口限制时发现，一些原本只允许出口到第三国的服务器，却最终出现在中国市场。这些服务器内部搭载的是英伟达最先进的 AI 计算芯片。随后，美国商务部工业与安全局与联邦调查局展开联合调查，重点追踪供应链和转运路径。调查人员很快发现，一个复杂的转运网络正在运作。更令人震惊的是，为了躲避美国监管部门的检查，涉案人员还运用金蝉脱壳之计，制造了大量假服务器。当美国审计人员前往仓库检查时，现场摆放的是没有芯片的空壳设备，而真正装有 AI 芯片的服务器早已被转运走。2026年3月19日，美国司法部起诉了3名涉案人员，包括超微电脑联合创办人71岁的美籍台裔廖义贤、53岁的台湾高管张瑞增，以及中间执行人44岁的台湾公民孙廷伟，其中张瑞增在逃。罪名包括违反出口管制、走私和欺诈政府等多项重罪，一旦定罪，最高可能面临30年监禁。此案规模巨大，2024年至2025年间，涉案人员在2年内向中国客户走私的英伟达 AI 服务器总值达25亿美元，被认为是美国历史上规模最大的 AI 技术走私案之一。而这些服务器集成了受出口管制的高端 AI 加速器 GPU 芯片。涉案的公司超微电脑，简称 SMCI， 是总部坐落在加州的美国著名跨国服务器公司，专门负责将英伟达芯片、英特尔处理器等结合在一起，组装成一个个能直接用来训练 AI 的机器。这个案件后果非常严重，他们走私的不是单颗芯片，而是整台服务器。每台服务器里通常有8颗英伟达 H200 GPU， 没有英伟达的最新芯片，中国 AI 就追不上美国。2022年，美国开启对华芯片出口管制，就是怕中共用它搞军事 AI， 超车美国。现在中共通过走私拿到了25亿美元的服务器，里边装有英伟达最新芯片，速度比自家华为快17倍，而且省电省钱，能跑以前跑不了的超大模型。这就是最近中共的 AI 突飞猛进，追赶速度快到让 OpenAI 感到心惊的原因。美国如此严控，但谁能想到专门给英伟达做壳的超微却出了内鬼。他们通过东南亚一家空壳公司向美国制造商下订单，谎称服务器供自用，然后在美国组装，每台通常塞8颗英伟达 GPU， 之后运往台湾，再转运至东南亚，随后换无标签包装箱秘密运往中国，全程使用加密通讯软件协调，不留痕迹。更绝的是，如此高端 AI 芯片的走私，作案工具竟然是一个家用吹风机。为了应付美国审查，嫌疑人在仓库摆放数千台外形一样但完全不能用的假服务器做道具。仓库监视器拍到孙廷伟亲自拿家用吹风机对着真服务器上的序列号贴纸吹热胶水，然后把真标签撕下来贴到假服务器上，再把假服务器塞回超微原厂箱子里。审计员来检查时是不需要开箱的，他们只要看序号对得上，货还在就放行。其实真货早就悄悄被运往中国了。而说起破案过程，更是令人哭笑不得。
2024年，大陆博主车库咖啡创始人苏弟搭建了昆仑潮平台，他通过抖音炫耀自己的开箱视频。视频中，箱子上清清楚楚印着超微标志。苏弟声称自己搞到25台超微服务器，里面有200颗英伟达 H200 显卡，并说这是目前市场上量产最贵的显卡。苏弟一边直播一边给网友们普法，说这事儿的确违法，还违了美国的法，并且用故意气人的语气说，川普会对这事儿很暴怒，对吧？他还主动爆料走私已有2年之久，每一次量都特别大，还说帮他搞到这些货的人曾2次登上美国的黑名单，并夸赞道这是帮助中国绕过了美国的对华芯片出口管制，是对中国的人工智能大模型计算做出了贡献。这简直就是向美国 FBI 实名举报，那 FBI 还等什么？于是顺藤摸瓜，锁定了超微仓库，案子就这么破了。这案子太过严重，同时又很drama，所以网友们都开锅了。有网友发出灵魂拷问，静静的赢不可以吗？非要搞直播？还有网友调侃，71岁亿万富翁亲自跑仓库吹头发，哦不，吹序列号。甚至说，蓝领级重罪手工活 CEO 亲力亲为，太接地气了。有人感叹，身价都快10亿了，手里还有 4.6 亿多美元自家股票，怎么还搞事情？现在股票跌了，这 4.6 亿成了烫手的山芋了。可更多网友提出了自己的质疑，英伟达的黄仁勋黄老板真的啥也不知道吗？而现在英伟达 CEO 黄仁勋因为与超微的另一位联合创始人梁建厚的密友关系，被推到了风口浪尖上。有网友在 X 上替黄仁勋抱不平，说超微这家烂公司就是靠着老板梁建厚和老黄关系好赚钱，并说超微事儿特别多，一会儿做假账，一会儿走私的。网友随后提出质疑，说被抓的这个是联合创始人廖义贤，尽管不是老板梁建厚，这事儿梁建厚能完全不知道？网友还说，网上的大多数都知道，就梁建厚不知道，谁信啊？并认为这个人指廖义贤也是背锅的。最后网友还讽刺道，老黄交上这种垃圾朋友，看来老黄果真是攻读学校毕业的，那意思就是黄仁勋看人不准。有些事情网友说的没错，被抓的廖义贤是超微公司的联合创办人。1993年，他跟梁建厚及梁期一起在加州圣何塞创办了超微公司。2018年，廖义贤就因会计丑闻辞职，2021到2023年间才回到超微公司，接着就干了这么一个大案。可是为啥有了这么多问题，黄仁勋还没有跟超微切割呢？这得从两人超过30年的铁哥们情说起。黄仁勋和梁建厚两人都出生自台湾，年轻时赴美打拼，都要面对语言、文化适应和创业的艰辛。1993年，黄仁勋在加州创办英伟达，当时专攻游戏显卡。梁建厚也在硅谷成立超微电脑，专攻服务器和主机板。两家公司总部沿美国101公路相距仅约15分钟车程。台湾人圈子又小，很快就认识并开始往来。超微从一开始就采用英伟达的芯片，两家公司第一个共同专案就是一台超级电脑。那时候英伟达的加速运算愿景根本没人看好，因为业界觉得显卡只适合游戏玩家。那时只有梁建厚全力相信并支持黄仁勋。双方工程团队从清晨工作到午夜，共同克服技术难题，一起调试，一起迭代产品。梁建厚曾回忆说，我们的团队可以从清晨到午夜在一起工作。黄仁勋则公开感谢梁建厚的支持，并说当年没有人相信加速运算，但梁建厚相信了，我很感谢他这些年的友情与支持。这种信任就是两人从生意伙伴变成生死之交的关键转折。创业头几年英伟达很辛苦，梁建厚是少数，甚至可以说是唯一愿意高度配合相信加速运算的硬体厂商。
反过来 AI 爆发后，超微靠英伟达 GPU 服务器市值暴涨12倍。梁建厚公开说，对黄仁勋的信任换来真金白银，他甚至说过，做到全世界最好才配与他合作。有人说他们经常在公开场合秀恩爱，黄仁勋多次惊喜站台替梁建厚助阵。2025年，梁建厚在文华东方演讲，黄仁勋突然现身，全场欢呼。黄仁勋甚至称自己是超微最好的销售。这也是为什么超微后来有假账、出口争议等风波时，黄仁勋也没切割，可见私交够铁。当然，两兄弟台下也常在国际展会或聚餐碰面，聊产业趋势，互相打气。业界和媒体都用铁哥们兄弟情来形容他们俩的私情。他们之间不是供应商和客户关系，而是纯粹的互挺到底的私人友情。但也正因如此，现在超微出事，很显然就不是一家之事了。案件曝光后，超微的股票下跌了 12%， 而英伟达尽管没有被起诉，但股票跌了 1%。 而现在所有人最关心的问题，黄仁勋到底知情与否，是不是故意放水给中共？有网友在网上晒出了黄仁勋去年5月份的表态，他当时坚称没有任何证据表明存在人工智能芯片挪用。黄仁勋还说，这些服务器是庞大的系统，并补充道，你近期内不可能把它们放进口袋或背包里。的确，这么大的东西放不到口袋里，但却还是被运抵了中国。网友认为，这是黄仁勋给英伟达公司员工的信号，确保了英伟达员工理解他的意思，也解释了他们为何屡次未能察觉危险信号。网友意思很明确，认为黄仁勋对此不可能不知情。当然，这要追溯到黄仁勋的对华态度上。川普总统第2任期，黄仁勋为了能让川普松绑对华芯片出口，亲自跑到白宫游说川普团队。2025年初，他参加川普在海湖庄园举行的100万美元晚宴，那期间就开始游说川普总统放松对中共的芯片管制。2025年12月3到4日，黄仁勋亲赴华府游说松绑 H200 出口。他先与川普会面，再找共和党参议员。他公开反对国会推的人工智能法案，该法案确保美国公司优先拿芯片，再卖中国。黄仁勋认为这样做会伤害美国利益，并提出出口管制是失败的。当时多家媒体报道称，在美国政府收紧芯片出口管制后的3个月内，至少价值10亿美元的英伟达先进人工智能处理器被走私到中国。黄仁勋的观点是，中国会自己造华为追上，不如卖出去让中国依赖美国货，还能拿 25% 销售分成当税收。他强调，我们支持出口管制，但美国公司要优先，最多最先拿到最好芯片，并主张卖最有竞争力的芯片给中国市场，因为他认为中国不会接受落后产品，他们会自己做。黄仁勋多次公开说，出口管制没让中国 AI 慢下来，反而给中国精神、能量和政府支持，加速发展。美国若不参与，华为就会占领中国市场。黄仁勋真的相信华为那么先进吗？不是的，他知道华为是赶不上英伟达的。2025到2026年，多篇报告都指出，华为升腾 910C 目前效能只有英伟达 H200 的 5% 到17%。到2027年，英伟达还会领先17倍以上。华为 CEO 任正非自己都承认代际差距。黄仁勋公开说，华为相当强大，是单一最强中国科技公司，但从来不说追上英伟达或与英伟达一样强。分析认为，黄仁勋明知道华为追不上，却故意把华为说得可怕，误导川普团队，告诉川普进了也没用，不如卖了赚钱。不仅如此，黄仁勋还淡化了中共的军方威胁。他说，中国军方不太可能用美国芯片，有风险，而事实上中共最擅长的就是军民融合。民用 AI 技术就是为了喂养军方 AI， 所以一旦英伟达芯片出口给中国商家，
那么很快这个技术就会被中共用来搞军用 AI， 这也是美国一直以来最担心的地方，也是为什么要对华实行芯片出口管制的原因。从这一方面来看，黄仁勋是希望自己在中国市场立足的。有网友还扒出黄仁勋可能知情的另外原因，那就是最近顶尖人工智能 Anthropic、OpenAI 等公司报告称，中共用蒸馏技术培养 AI 模型，马上就要赶超美国 AI 技术。而这里还忽略了一个重要的点，就是蒸馏技术虽然能帮助中共赶上美国，但是没有足够高精尖端芯片，中共的计算机是没有那个算力的。中共用华为升腾试过培训大模型，结果以失败告终，因为软体生态差，记忆体少，稳定性差。DeepSeek 最新模型其实是用走私的英伟达 Blackwell 在内蒙古数据中心完成的，没有英伟达芯片，蒸馏再厉害也慢半拍，效能差一大截。黄仁勋访谈多次强调中国 AI 研究者超会省算力，但底层引擎还是他的 GPU， 所以可以说他是知道这一点的。关于这个案件，廖义贤就在梁建厚身边与其共事多年，这个走私案也已经有2年，而通过种种迹象，黄仁勋是明白中共在用他的最新晶体的，可是他从来没有怀疑过，他只是跟川普总统提出管制是失败的，但却从未帮助川普总统研发新的管制路线，却一直在游说要开放中共市场，所以不得不让人联想他到底知道多少。不管如何，这起震动硅谷的 AI 芯片走私案不只是一起商业犯罪，更像是一记响亮的警钟。对美国科技企业而言，全球化时代只做生意不问政治的旧逻辑正在迅速终结。随着人工智能成为国家安全核心资产，任何绕过出口管制的灰色交易都可能引发司法风暴。对黄仁勋来说，这同样是一场严峻提醒。英伟达的 AI 芯片已经成为全球最重要的战略资源之一，每一块 GPU 背后不只是商业利润，更是技术主导权的竞争。可以说，从这一刻起， AI 芯片不再只是商品，而是一种地缘政治武器，谁控制它，谁就可能在未来的科技与权力格局中占据决定性位置。好了，今天就说到这里，喜欢我们的节目请订阅、点赞和分享，谢谢大家，祝大家周末愉快，我们下期再见。